这样吧，先对苗飞实施全面监控，我马上给上面打报告。宋局，我想申请对苗焕阳也实施全面监控。甲长安的矿石就是从苗焕阳那儿批下来的，现在苗飞已经卷进来了，苗焕阳这个人肯定干净不了。可以，马上，你也可以适当的敲打一下苗飞，看能不能让他露馅儿。当然了，要注意分寸，保护好自己的身份。明白。还有，既然要调查苗焕阳，我建议干脆从他的老底儿开始彻查。安静，你牵头。明白。马上，你送我走吧，我有话跟你说。